以。咁咧，頭先有位朋友咧就俾咗句好好嘅口號我啊，一人一票三普選，一人一票三普選，民主自由冇彎轉，民主自由冇彎轉。我哋嗌多次啊，一人一票三普選，一人一票三普選，民主自由冇彎轉，民主自由冇彎轉。呢兩句口號咧。就啱曬，即係而家咧，我要講俾大家聽嘅一啲事情啊！如果咧大家呢幾日有睇新聞咧，都睇到呢個飯盒會啊，阿何秀蘭議員咧就主動走出嚟，就話7月13日咧，佢咧就同民間人權陣線咧就不會呼籲圍攻立法會嘅。咁咧，我就係民陣嘅代表。咁咧，對於阿何議員咧咁樣向7月13日嘅行動咧潑一盆冷水咧，我必須要澄清。第一，民陣係唔會咁樣拖人後腿，不會呼籲。我哋咧係歡迎市民同埋咧各個嘅民間組織自發去參與同埋組織所有反對惡法嘅行動嘅。而第二。我亦都要澄清翻，何議員咧，佢唔係民陣嘅代表嚟嘅，咁咧佢係唔可以挪用民間人權陣線嘅名咧去發言，佢可以攞住佢飯盒會個名去抽後腿，去潑冷水，但係佢唔可以用民陣嘅名，呢一樣嘢我必須要澄清。嗱，去睇翻喺6月30日之前，我哋不斷咁樣喺西洋菜街。在各個地方去吹雞叫大家走出來，當其時泛民主派他們的表態是怎樣啊？冷處理。民陣在遊行裡面有三個的口號，第一個還我2012雙普選，第二個曾蔭權下台，第三個打倒地產霸權，三個議題。這一班泛民啊，所謂的泛民在他們宣傳裡面是完全沒有利用到我們大會的口號的，曖曖昧昧完全不提，甚至乎在我們最初公布這三個口號的時候，偽民主派他出來開記招，他說什麼？說我2012雙普選沒有啦，面對現實啦。第二，打倒曾蔭權不得的喔，整個曾班子下台很混亂的，我們只是可以叫個別的官員下台。第三，打倒地產霸權無意見，這些是什麼的泛民主派呢？好了，到了去講這個遞補機制引起了全民的公憤，我們民陣非常之感激各位市民在7月1日上街，有接近22万的人齊集在圍院，走到街上面，有一句說話叫做10日攤頭坐，1日過9攤，即是什麼呢？我們10日都踎在個攤邊發毛啊，好像民主沒有寸進，但是只要大家肯走出來，肯去講回我們市民的心聲，有些事情可以一夜之間改變。現在政府就住遞補機制，其實呢已經腳軟了。咁但係個問題，當佢喺立法會裏面有功能組別、有保皇黨、有偽民主派幫佢手喺度撐腰嘅時候，佢係可以寸步不讓。政府，我哋嘅曾特首一路驚，一路嘴巴硬，不肯讓步。大家看回這10多天，由7.1遊行之前，這個遞補方案激起了民憤，由這個出決去到講誰人去遞補，以至到6月28日他再修訂方案，就是說可以是同一條名單遞補。跟著2日就是泛民主派假惺惺說7.13一齊包圍立法會，然之後4日政府就說好啦，我推出這個諮詢到9月幾。咁咧，佢咁嘅做法只不過係緩兵之計，但係呢個
泛民主派居然是會跟他同一個鼻哥窿出氣，說好啊，有自信。於是乎就突然之間就出現了何秀蘭議員的言論，就說不會呼籲包圍立法會，是不是可恥啊？是。剛才這位市民給我的口號就是說民主自由沒有彎轉啊，民主自由和我們市民的選舉權，包括就是我們的投票權、選舉權、參選權、提名權是不可以被褫奪。但是偽民主派和保皇黨和功能組別等等和一眾的狗官，他們是認為民意和我們一人一票的權利是可以這樣玩弄的，這些都是可恥的行為，可恥！可恥！所以我作為民陣的代表，我呼籲大家在7月13日，我們一定要在立法會門外聚集。當日不是公眾假期，但是大家其實可以在放工之後來到立法會，我們一定要匯聚力量。現在在我們面前的都有幾百名朋友，在7日當日我們的遊行人數是這裡的群眾的1000倍啊，那我們7、13是不是一樣都要以倍計、十數倍計去給顏色政府看啊？現在除了逮捕機制之外，剛才毓民都有提及到，我們香港社會無論在民主和民生方面都是出現了很大很大的問題。大家都聽過了，豬門走肉臭，路有凍死骨，現在香港就是出現了這些情況。但是我們的高官看到什麼？只是派6000元就已經搞那麼久，生果金在當其時跟他說700元，很多老人家都是靠700元去過日子，加到1000元啦，唔得，企硬，結果要點啊？掟佢招，跟住佢就噴啦。咁但係咧，啲無恥嘅保皇黨啊、偽民主派啊，就走出嚟啦，抽水，就話成功爭取生果金增至1000元。我滿街見到咧，第日佢哋貼曬呢啲咁樣嘅成功爭取嘅海報咧，我就火滾嘅。邊個係新鮮事卒行出嚟啊？你哋就喺背後抽水。正如好似7月1日遊行之後嗰個凌晨，我哋有200多人聚集咗喺中環，係好卑微嘅一個市民嘅發聲嘅願望，就係、是、行上禮賓府。要求曾蔭權出嚟對話，同埋俾佢知有22萬嘅群眾喺7.1遊行出咗嚟啊！佢咪瞓緊覺唔知道啊？佢點解唔敢面對群眾啊？我哋要求佢落台，但係我哋只係一個好卑微、好卑微嘅訴求，就係、是、行上禮賓府，要求見到曾蔭權。我哋已經喺中國銀行外面，連花園道都上不到，就已經被這些警察截住。